Word 中如何设置为给跨页表格自动添加表头。以 Office 2010为例，首先新建一个 Word， 输入一个表格，选中表头，点击右键选择表格属性，在弹出的对话框中选择行，在选项中找到选项，点击在各页顶端以标题形式重复出现前的小框，点击确定就完成了。